大家好，你知道吗？我们每天呼吸2万多次，吸进的不只是空气，还有灰尘、PM2.5、二手烟、有害气体。这些毒素一点点蚕食着我们的肺，咳嗽、痰多、气喘、呼吸困难，甚至肺癌、肺气肿、慢阻肺。很多肺病的根源，其实早在你生活中悄悄埋下了种子。但好消息是，肺有自我修复的能力，而某些食物就像是天然的清道夫，能帮我们修复受损的肺，清除毒素垃圾，让呼吸更顺畅，身体更长寿。今天就告诉你7种肺部清道夫的食物，越吃肺越干净，家里人都该知道。1. 白萝卜，清肺排痰，润而不腻的平价好物。中医认为，肺主气，白入肺，白色食物多有润肺、清肺作用，而白萝卜就是其中的佼佼者。白萝卜的清肺功效含有丰富的芥子油苷，进入体内能分解成抗菌物质，帮助抵御呼吸道感染，含有大量维生素 C 和锌，增强肺部免疫力，有化痰止咳、清热解毒的作用，特别适合吸烟者或经常咳嗽、有痰的人。推荐吃法：萝卜蜂蜜水，润肺止咳；萝卜炖雪梨，双重清肺力；萝卜牛腩汤，暖胃又润肺。贴士：白萝卜偏凉，脾胃虚寒者不宜多食，避免与人参、西洋参同食，以免药效打架。2. 雪梨，润肺止咳，秋冬保护肺的黄金水果。一提到润肺止咳，很多人第一个想到的就是雪梨，尤其是秋冬季节，空气干燥，雾霾严重，雪梨堪称肺部的清洁剂。雪梨的清肺优势含有天然果胶，有助于清除肺部粘稠的痰液，丰富的多酚类抗氧化物质能中和自由基，减缓肺部老化，性寒润燥，最适合秋燥、咳嗽、声音嘶哑、有痰的人群。推荐吃法：川贝炖梨，治咳效果强；冰糖雪梨水，润嗓润肺；鲜梨切片泡水，润而不凉，适合每日饮用。血糖高者应注意食用量，炖煮比直接吃更温和。3. 木耳，吸附肺毒的天然吸尘器。黑木耳不仅是血管清道夫，也是肺部的清洁工。它富含胶质，进入肠胃后，像海绵一样吸附体内的灰尘、金属粉尘等有害物质，并随粪便排出体外。木耳的肺部益处：清肺排尘，特别适合接触粉尘、有害气体、烟尘环境工作的人，含有植物多糖，增强免疫、抗氧化，间接保护肺细胞。富含铁元素，提升造血功能，增强血氧输送。推荐吃法：黑木耳炒山药，润肺养阴；木耳银耳羹，双耳组合，清补双效。凉拌木耳丝，简单爽口，日常常吃。用前先泡发数小时，洗净残留木屑，炖煮比凉拌更易消化吸收。4. 百合，安神润肺，最温柔的养肺食材。百合不只是花，它的鳞茎部分就是宝贵的食材，尤其适合肺阴虚、长期咳嗽、压力大的人。百合的清肺作用富含皂苷和秋水仙碱，有良好的镇咳平喘作用，滋阴润肺，清心安神，适合因焦虑、烦躁引发的干咳，帮助调节肺气，减少因肺虚引起的反复上呼吸道感染。推荐吃法：百合粥，润肺安神，适合晚餐或宵夜；银耳百合羹，润肺滋补，补水效果极佳。炒百合西芹，清爽脆嫩，补肺不油腻。市售百合分为干百合和鲜百合，鲜百合润肺力更强，但保质期短。5. 蜂蜜，润肺止咳，清咽化痰的天然圣品。蜂蜜自古就是润肺良药，中医有言：朝朝盐水，晚晚蜜汤，说的就是早盐清肠，晚蜜润肺。蜂蜜的护肺特点含有葡萄糖、果糖、氨基酸等多种活性物质，具有消炎、抗菌作用，对因空气污染、吸烟导致的咽干、咳嗽效果显著，还能改善便秘，减轻因体内热毒导致的肺热症状。推荐吃法：蜂蜜水，润喉清肺，早晚适量饮用；蜂蜜柠檬，清肺解毒；蜂蜜炖雪梨，止咳润肺，口感极佳。高温会破坏蜂蜜中的活性酶，建议40摄氏度以下温水冲泡，不要空腹喝，以免刺激胃酸。6. 绿茶，抗氧化、抗雾霾的肺部保护伞。如果你生活在空气污染严重的城市，经常吸二手烟，绿茶一定要常喝。绿茶中含有丰富的儿茶素、茶多酚、维生素 C， 对肺部伤害有很好的缓冲和清除作用。绿茶的清肺优势：抗氧化、抗癌。儿茶素可抑制自由基对肺细胞的破坏，
清除 PM2.5 等有害微粒带来的毒素。适量饮用可提升肺活量、呼吸功能。推荐喝法：每天1到2杯绿茶，不宜空腹。推荐龙井、碧螺春等优质茶品，可加入薄荷、柠檬片增强口感与清肺力。孕妇、畏寒者不宜大量饮用绿茶，避免饭前喝茶。7. 南瓜修复肺损伤，增强肺部抵抗力。南瓜虽然不白，却是肺病恢复期的一大营养佳品，尤其是肺功能下降、慢阻肺患者，多吃南瓜可提升呼吸耐力，减少反复感染。南瓜的肺部保养力富含贝塔胡萝卜素，进入人体后转化为维生素 A， 修复受损肺泡。膳食纤维丰富，有助于排除体内代谢垃圾，增强上呼吸道黏膜的防御力，防止病毒入侵。推荐吃法：南瓜粥，润肺健胃。蒸南瓜，保留营养不过甜。南瓜小米粥，润肺加养脾，双效结合。尽量选择橘黄色、瓜瓤紧实的南瓜，胡萝卜素更高。别等咳嗽、气喘来了才想到保护肺，别等 CT 报告上出现阴影才后悔没早吃对食物。肺是沉默的器官，一旦受损，恢复非常慢。但只要你从今天开始常吃这7种肺部清道夫，就能在不知不觉中为肺清垃圾、排毒素、增强抵抗力。你在保护肺的路上走得越早，未来才活得越久。现在就动手，去厨房准备一份润肺餐，给你的肺洗洗澡吧。